长沙粉丝拖车900公里，委托我们将他的爱车从这样翻新厂，这样和这样，刹车都要求定制化，轮毂也要定制。 油漆也要定制，机舱要闪亮 ，CD 见多了，这个可不常见。这歌单谁能唱？开始拆车。塑料掉渣了，老捷豹车内余味太上头。 车主反映车内漏水，一直解决不了，索性拆空了检查。保养的不错，只有一些渗油问题和一些锈蚀。水箱彻底废了，老化太严重。 07年配空气避震，豪华不是说说而已。发动机分离，拆开问题还是不少。拆后调整，锈的还有点厉害。 眯着我眼了。螺丝都是分带标记好的。 老化的隔热棉都成渣了。看来漏水问题不简单，车身到处都是胶。 捷豹的线路是真的复杂，
上点干冰，便于清理。这些就是异味来源，没有哪台不臭的。清理前后，洗油箱了。保护电路油路，喷上泥土软化剂。上塑料翻新剂，塑料老化使用效果明显，达不到视频效果直接退回来，就是这么自信。接着洗车身，一尘不染才能进气房。冲洗完毕，开始脱漆。铲掉油漆，露出全铝车身。为了镜面漆必须做平整。准备喷涂全套银武漆，你喜欢的配方我都有。第一遍色漆，一共要上3遍。上高浓抗划痕清漆，摇起来，这亮度就上来了。基层使用特殊涂层，否则装车就会掉漆。没抛光就这么亮，现在已经超越原厂了，对我们来说还不够，我们要的是绝对镜面。好好的漆就这么磨化了。原厂位置铺上指阵，千万别满铺指阵，那是非常不负责的。设计轮毂了，多条幅复古款。开始锻造。铝棒万吨锻压成型。水抛光。设计卡钳了，一体式锻造卡钳。准备喷涂底盘装甲，车身做遮蔽，车间也要做遮蔽。看不见的材料，我们也不会用差的。喷涂前、喷涂后，下级对底盘翻新并组装。知道你很急，但你先别急。